天冷了，一起来一顿热热乎乎、舒舒服服、暖暖和和、又麻又辣又香的麻辣牛油火锅吧。先来简单涮几个肥牛卷儿，看咱们今天的肥牛够不够肥。开涮，快拿碗，这一口你们先吃。这真就是入口化呀！给你们从我这个角度看，脂肪透着光，太有食欲了。不行，这个我真的得再来一片，这太过瘾了。今天底料我放的是那种干料加油料加粉料，就是像饭店一样那种，巨香。变色了！哇，你们看这片的纹路。再来一筷子裹满麻酱的，这牛肉配麻酱太棒了。今天这大毛肚看着也特过瘾，毛肚就得现吃现涮，讲究这个七上八下。哎，我觉得现在差不多了。哇哦！真的想给你们来一口，又脆又弹又厚。再来一个麻酱瀑布版的。太幸福了，还煮了2根小公菜。太脆了！这是我刚才那肥牛卷包了一个火锅牛肉球，边煮边淋点热汤，我觉得好像差不多了。哇！哇，这口感太扎实了！里面包的是溏心蛋、狮子头。哇，快看这丸子！最后再来一碗牛油火锅炒饭，搅拌均匀。哇！这饭是蒜苔和鸡蛋打底炒的，加了一点那个火锅底料牛油，哇，真的太好吃了！蒜苔和鸡蛋炒一起，有一种特殊的香味儿。哇，舒服！今天的片尾小问答就是：大家平时吃火锅的时候，喜欢油碟多一点，还是喜欢麻酱多一点？咱们明天见，拜拜。